过敏性咳嗽是怎么回事儿？过敏性咳嗽的症状呢，主要是长期的一个顽固性的咳嗽。那么它咳嗽的时间大多在3周以上，常常是在吸入刺激性的气体，或者是室内的空气污染，或者是有害气体的时候，还包括一些冷空气，或者是接触一些变异源，比如我们的花粉，比如灰尘，比如霉菌，比如一些动物的皮毛、蟑螂，动物的羽毛等等，或者是在呼吸道感染的时候呢，等等这些原因呢，它可以诱发出现一个咳嗽。那么部分患者呢，他也可以没有任何的病因，往往是在夜间或者是在那个凌晨的时候呢，他的咳嗽症状呢会加剧。有的患者呢会有一定的季节性，以春秋为主，或者是季节更替的时候为主。那么易发的人群呢是儿童和有其他过敏体质的人。那么对这一类病人来讲，如果一旦怀疑有过敏性咳嗽呢，就需要到正规的医疗机构呢进行一个过敏原的检测，甚至是肺功能的检查，来协助呢进行诊断，以利